爸爸，爸爸，啥子？我感觉你这个车的方向机要断了，你听一下哈。真的？哪么可能？这个是平面组成的声音，大众不管是途观、帕萨特、迈腾、CC， 用过几年了都会有那个声音。你听一下嘛。我听到了呀，好吓人哦。嚓嚓嚓的一个声音嘛。我们只需要把那个平面组成换了就可以。然后换平面组成的时候哈，我们就要把那个顶角一起换。换麻不麻烦？你打下我听下是哪边呢？对，就是那边。右边他发响了，没得啥子的，那个是一个小问题。埋伏群悬挂的大众哈，几乎都会有那种，我们就只需要把两个顶角、两个平面组成，那就把它换了就可以。我换不到了，没得举升机的，那个必须要举升机，而且2个人配合才好换，还要压弹簧那些。我待会儿把那2个东西拿到起，我顺便把保养做了。那个车子反正都应该要做保养了，2套，其实就是那个东西拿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我有那些东西都有的，因为专门做大众，其实它就是那个发出来的响声，这个就是平面组成，它发出来的响声。它在减震包上面是不是？在减震的上面，在减震包的下面，它在那中间，这个又叫平面组成，这个就叫顶角，它是像这样子的，这样子。贵不贵呀？便宜的，2个东西不到100块钱，两边哈一定两边一起换，不要只换一边，只换一边你用不到，我就那边又要坏了。那么我就把机油那些也换了，拿个机油粒圈儿，机油粒圈，好。跑到高头，我开起去，我顺便可以打下手，你去不去打下手啊？我打不来一点。得行，你也得行，只不过你不想去，我晓得哈。懒人一个个。不是讲懒人，那个举升机底下呀，确实还是比较热。好，把它准备好，然后那些车子还有啥子？天窗排水管一定要换。干货。我们那些大众途观、帕萨特、迈腾，主要我们带天窗的车子，那个包括就广了哈，都要检查我们的排水系统正不正常。如果那个车的排水系统不正常，像昨晚那种，起码一定要装满，那就麻烦了，胖酸臭。好，你要想不胖酸臭，你要把脚垫扯下来全部晒。好大的工程，所以说前头的工作要做好。对头，你前头的工作做好了，你只要保养好了，你定期去清洁排水管，你就没得后面的事情了。对头，是不是嘛？走，我走去把那个车子保养的也做了。现在我们的张师傅即将启程，平面组成。对头，还有把保养做了。要得，对了，下一位车主就恭喜你收获一台准备好了的途观，还是2.0T 顶配途观。我还有一个白色的，那个没得响声的哈。拜拜。